品新兵，请看新兵进行曲。请抢答。哎，兵不厌诈，我没有说，我们上登上没有说别人不能按啊。哥哥爸爸真伟大。等一下，那首歌叫什么？哥哥哥哥爸爸真伟大。白痴啊！只要我长大。哥哥爸爸真伟大，有没有？没有。哎呀！国人心目中呢，这个疗伤系的女歌手前五名，都很漂亮，只有一位稍微差一点，谁？看新兵进行曲是超级一点通，我给你就通。上两队参赛的队伍，首先介绍我们的统统队，这个顽童。帅气的克凡哥以及可爱的林道远，今天介绍我们的元浩队，我们帅气的元浩，可爱的鸭子以及爱说话的爱成。超级一点通，请大家一起来脑力激荡一下吧。主持人及来宾分成两队按铃抢答，答对一题得五分，并享有续答机会，答错只要无条件换对方答题，获胜的队伍将有机会实现二成敌对的愿望哦。在我们这个一开始之前呢，有我们的这个许愿卡，请双方来把许愿，把你愿望许下去。优胜的队伍，我们就会完成你的愿望。计时的时间，给你五秒钟，五秒，四，快点，快点，快，三，不会写字，二。是的，各位，时间到，好了，好了，好，我们两队都选好了，好了，各位在这边呢，跟大家宣布一下，我们第一题网络票选手机最常用到的功能前五名，好，两队请抢答，好，统统队请作答，完蛋了嘛，第一个上网吧，打电话啦，打电话，手机本当然打电话，打电话有没有？不错，上网，上网，上网先，上网先，可以上网，有没有？啊，耶！简讯嘛，好不好？来，元浩，这里嘛，这里拍照，拍照，没有，没有，我们要先把对方的人讲掉，人家是前辈，讲话要听，发简讯，发简讯，简讯有没有？有，蛮后面的，简讯还在后面呢。然后还有。拍照，拍照有没有？哎呦，还有两题，哇，你们道具好智慧性哦！开玩笑，它是声控的吗？对，声控的，声控的，声控的吗？不要，不要，不要这样，太乱了，对，可以这样。计时 ，MP 3跟计算机哪个比较好 ？MP 3比较吧，听音乐比较重要吧，听音乐，听音乐有没有？玩游戏，玩游戏，玩游戏，重要的，玩游戏有没有？有没有？哎，脑壳，我有，我有，我有。来，统统队请作答。闹钟，其实我觉得你讲对哈，对闹钟，因为我每天几乎都是用闹手机当闹钟。我也是，哎，对对对对对。现在现场有多少人用手机当闹钟？举手。你看吧，哎呦，闹钟有没有？好，紧接着我们来到了第二题。好，来，两队听清楚了，第二题的题目是网友票选心目中最经典的儿歌。啊？前哦，儿歌有意义啊！来，两队请抢答。红队请坐。妹妹背着洋娃娃，妹妹背着洋娃娃，这个我们小时候也唱，一定有的啦，有有有，唱两句看看。妹妹背着洋娃娃，走到花园来看花，是不是？而且这首歌超恐怖的，娃娃会哭着叫妈妈。对呀，好可怕，恐怖片，超恐怖。喂，各位乱想。妹妹背着洋娃娃有没有？哇，哥哥爸爸真伟大。等一下。那首歌叫什么？哥哥哥哥爸爸真伟大。白痴啊！只要我长大，过世的话，
就是笨蛋。哥哥爸爸真伟大，有没有？没有只要。哎呀，这首歌叫只要我长大。张克凡别再更嚣张，兄弟，你的好语。哥哥爸爸真伟大。等一下，那首歌叫什么？哥哥爸爸真伟大。白痴啊！只要我长大。真的假的？那首歌叫《只要我长大》。哎，对耶！你看他会不会写哥哥爸爸真伟大？如果是的话，大会就是笨蛋。喂，我跟你讲，我们大会是上网做过功课，他们怎么可能会让自己砸死到班级的脚呢？对不对？哥哥爸爸真伟大，有没有？没有机会。有争议了怎么办呢？你尊重我们大会就好了啦。你真坏呀你！还是算你们对来批判。对了，来请作答。第三个我家门前有小河。我觉得鱼儿比较。鱼儿水中游。嗯。真的吗？那这个歌名叫什么？鱼儿水中游。对，就是叫鱼儿水中游。对，鱼儿水中游。鱼儿水中游有没有？哎。谢谢了，请作答。来，我们大家一起唱，一二三。一闪一闪亮晶晶，满天都是小星星，挂在天上放光明。好了，尽量两句。这首歌歌名叫什么？小星星。小星星有没有？1 2 3 4，两只老虎，两只老虎，跑得快，跑得快，一只没有眼睛，一只没有尾巴，真奇怪。来，两只老虎有没有？有了哟。还剩一个答案，蝴蝶，现在真美丽。蝴蝶有没有？换我们啦，统统队请作答。一起唱，5 6 7 8。我家门前有小河，后面有山坡，是不是？这是我们不知道歌名哎。我家门前有小河，有没有？哎，我有答。好，两队都没答出来，在这边公布一下心目中最经典儿歌前五名的。是我的家吗？五名，请公布正确答案。答。前面的观众朋友，以上这就是前五名的经典儿歌排行榜。紧接着，我们来到了第三题。Hello， 两队听清楚了，第三题的题目是网络票选。最怕，我觉得这个跟柯凡哥很有关。最怕好朋友有哪些坏习惯？前五名，请抢答。元浩队，请作答。借钱。借钱有没有？哎，第一名，只是借钱不还。哎呀，连城说这个算错啊，借钱就算了，如果再不还，真的会造成朋友之间的困扰，真的，对不对？第二题，来，请继续作答。摇人是非，说人家八卦。哎呦，这个，我今天跟你在一起，我说爱成怎么样？你跟我讲一件事，就我都告诉他了。是非八卦有没有？哎呦，最可怕，暗箭伤人。来，继续作答。不守信用、哎，朋友之间不守信用有没有？光说不做，只说不做有没有？还有两题，重色轻友，对，没错，重色轻友啊，你说嘛？重色轻友有没有？有，不要再气马如龙大哥了。喂，小气有没有？没有。元浩队，请作答。那个出去不付钱，那个算什么？出去不付钱，那就小钟哥。就是比方说买东西，你叫别人帮你买东西，但是呢，买回来之后你又不给人家钱。对，或是就是一起去吃饭，然后他的部分，或是唱歌，小便宜，第一个走。占便宜啊！贪小便宜，哎呦，老爱占朋友的便宜。对，没错。哦，贪小便宜，贪小有没有？啊？没有。是什么呢？来，网络票选最怕好朋友哪些坏习惯？前五名，我们来公布第五名的正确答案。
超迷吗？比如说，我们今天讲好了晚上要去夜店玩，是每个人着甲种战斗服装啊，对，他怎么甲种战斗服装要好看一点吗？我们的口语就是甲种战斗服装，是男生帅。他结果穿了一双就是很脏，然后又拖鞋，哎呦，到了门口被挡，没礼貌，我们都觉得没面子。这个算是第一等，还有一种是特级的，就是约女生，就是她穿的跟鸭子很像。对，穿睡衣出门，穿这种睡衣啊，真的啦，因为每次马克要找我出去，他就说鸭子要化妆哦，你都不化妆直接出门哦，哎呦，哎，你不考虑自己没关系，你不考虑到路人，喂，不要这样啊。紧接着来到生活题的第四题，第四题的题目是网络上面票选遇过最不喜欢的用餐经验前五名，请抢答，统筹队请作答。我们先从基本的想好了啦，卫生，卫生当然太脏，不卫生不好，用餐的环境条件很差的有没有？哦，差一点就到第六名了，什么东西啊？还有，价钱太高，算太贵，算太贵。好，价钱算太贵，有点像骗人的感觉，有没有？没有，元浩队请作答。服务态度不好哦，这是很重要的。服务态度不好有没有？有。然后再来就是呢，偷工减料，或者是说餐点不够卫生，不够卫生，那就有可能是可能里面，比方说像有小蟑螂，小蟑螂，还有厨房里面有老鼠啊，有那很恐怖。然后那个苍蝇在空中乱飞。对，各位。不该在餐盘里面的东西，而它却出现了，有没有？有啊，对对对对对，用送餐速度很慢。我以为点个鲑鱼饭，他去阿拉斯加抓了。喂，不是的，是真的，真的有这种餐点迟迟不来，有没有？服务生有一个很大问题，什么？你跟他讲 A， 他给你来 B。点你给他点牛排，他给你来馄饨面，点的跟你来的餐呢是不一样的，有没有？有，火火，哇，为他们打工。是的，这就是呢我们网络上票选的大家最不喜欢用餐经验的前五名，在这边向全国观众朋友报告一下，两队第一题的分数，我们的统统队是35分，元浩队是55分。恭喜了，恭喜了，加油，加油，加油，赢了，好不好？来，紧接着我们进入第二回合。集一点通，现在第二回合，来，娱乐题是啊，两队请听清楚了。娱乐题第一题，网络调查过去十年台湾的经典好片。前五名，这好片好片，台湾其实在这几年呐，除了艺术电影以外，慢慢的商业电影很多，身为很多很多纪录片也有，但很多是脍炙人口，是这个票房很不错的，好不好？两队请抢答。元浩队请作答，我先来讲一下，因为其实电影有小小的研究，我先猜一个比较冷门的，看有没有。不要冒险，囧男孩。囧男孩有没有？有，是哎，真的哎，真的哎，好好。九降风，九降风有没有？好好好，再来都给你猜了。喂，你觉得你对海角七号有信心？海角七号绝对是啊。那你们讲啊，当然的嘛。海角七号。好，海角七号有没有？这么红才第五名哦。好，我知道。邦达。好，猛甲有没有？没有哎。没有。统统队请作答。不能没有你。是。不能没有你有没有？翻滚吧男孩。翻滚吧男孩有没有？对，我知道了，蓝色大门。桂纶镁。是，哎呦，那个很多年前的呢，蓝色大门，蓝色大门有没有？哎呦，哇，好厉害，错，厉害，这样子看来，元浩真的是对我们台湾电影是有很多的了解。好，各位，紧接着娱乐题的第二题，
两队请听清楚了，网友票选最希望来台湾开演唱会的日本女歌手前五名。哦，等一下，这应该简单。两队请抢答。统统队请作答。好，第一位就是志村健。社团老兄。统统队请作答。好，第一位就是志村健。的好朋友。幸田来未。幸田来未超红的最近。超红。幸田来未有没有？不错不错，来继续作答。我觉得滨崎步，滨崎步，滨崎步有没有？很会跳舞的安室奈美惠，安室奈美惠有没有？中间而已。哎呦，青山代码，你说你说你到底说不说？你说什么说？我什么时候要说那个青山代码有没有？哦耶！来了喂，来元浩队请作答。First Love 那叫什么？哦、oh, oh, ，那个，我知道。魔女的条件，我知道。哦，雨多田，雨多田是不是？快点，雨多田有没有？有，这是的，两队都没答出来。网友票选最希望来台湾开唱演唱会的日本女歌手前五名，我们来公布剩下的正解。大佐爱，哎呀，对啊，大佐爱，还有中岛美嘉，这几位呢？大佐爱也没有想到，这些呢都是我们的网友呢票选最希望他们这些人呢来台湾开演唱会的日本女歌手。是的，紧接着我们娱乐题来到了第三题。网络票选国人心目中疗伤系的女歌手前五名，疗伤系情伤的时候有没有？两队请抢答。耶！哎呦，我们爆眼了，我们的肉比较多，打到自己队员的手，好多。来，元浩队请作答。梁静茹，哦，那个最代表的梁静，我们马来西亚的骄傲。梁静茹有没有？哎呀，哎呀。多歌啊，再来多歌哦！叮当，哎，叮当，叮当，对不对？是吧？叮当，叮当，不错不错。叮当有没有？没有。谢谢。哎，来，哇，好正！蔡健雅，哎呦，蔡健雅有没有？有。刘若英啊，他不叫刘若英，刘若英，刘若英有没有？哎呦。统统队请作答。疗伤哎，范玮琪。疗伤。哎，黑白配。范玮琪有没有？有哎，我觉得陈绮贞应该有哎，有啦。陈绮贞绝对有。阿丽。好，陈绮贞。陈绮贞有没有？各位，这就是国人心目中呢这个疗伤系的女歌手前五名。第一名当然是我们的梁静茹，有30.8%；叮当是8.3%；陈绮贞是6.6%；蔡健雅是5.8%；范玮琪是5.3%。我觉得说真的，我们这边有一个前辈，而且是专业级的歌手，专业级歌手。来，客官哥，我觉得你要唱，是啊，那要唱就唱第一名的。哎，呼吸是会想念的痛。哎呦，是想念是会呼吸。我刚才想，我不知道你们在专心。哎呦，真的很好听嘛！阿宇，想念是会呼吸的痛，它在我脑里中来回滚动，恨你不贴心会痛，恨不贴心会痛，恨我也懂，思念是会呼吸。我们国人喜欢的这个我们的女歌手还长得蛮，对呀，不输哦，漂亮啊，对不对？都很漂亮，只有男的帅，女的漂亮，对，真的，只有一位稍微差一点，谁？啊，鸭子。喂，
紧接着我们来到了第四题，听清楚了，网络票选成功的打入国际影坛的杰出华人，注意了，前五名，这很简单，好不好？好好好，我们手都放旁边，好不好？华人，对不对？姚元浩，你按嘛，我们手放，要放多远？来，好了，预备，放登场是不是？来，请抢答哦，两队，请抢答。兵不厌诈，我没有说，我们放灯上，我没有说别人不能按啊。统统队，请坐。打入国际影坛的我们的这个华人之光，周润发，真的，对不对？帅哥，帅哥，周润发一定有，周润发真的，嗯，有。周润发有没有？第一名。好帅哦，像不像洪都拉斯？不像。好，先坐着。对对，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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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那个，每次被压到都。成龙大哥，成龙大哥，成龙大哥有没有？是不是？李连杰，李连杰，哎呦，黄飞鸿都一定是他演的啦。李连杰有没有？哎呦，帅！有男的，也要有女的，哎，漂亮，对不对？张曼玉，张曼玉有没有？啊，哎呦，厉害啦！最后一个，你刚刚说什么？最后一个，甄子丹，甄子丹最近很红，嗯，对啊，甄子丹有没有？哎，那是国际来 ，Mr. Stephen Zhou。周星驰呀，周星驰有没有？创造了华人的好莱坞。各位，网络票选成功打入国际影坛的杰出华人前五名，第一名周润发占34.5%，第二名周星驰占19.7%，第三名李连杰在17.8%。第四名成龙在8.9%，第五名张曼玉占8.8%。在这边呢，向全国观众报告一下，第二回合我们这个统统队的分数是总共得到的是50分，元浩队得到的是40分，在这边向大家报告一下，两队两回合加起来的总成绩，统统队的总成绩是85分。紧张了吧？我们是紧张。元浩队的成绩是95分。所以我们可以完成愿望了吗？哦，不，还不可以拿出来。愿望可以烧掉。你们的愿望就永远石沉大海了。元浩队是胜利的单位，请告诉我们你们的愿望是什么呢？瞧瞧我们的愿望吧，我们的就是呢，客房哥生吞鸡蛋。哇塞！来，客房哥，哇 ！Oh my god！ 哎呀，哎，你看那蛋黄多漂亮啊！你应该要把那个蛋白拿掉，只剩蛋黄。因为等一下加沙茶酱啊。喂，吃火锅啊！这是吃火锅的凉菜，吃火锅噻。好，拍谁？这个蛋鹅是蛋白还是蛋黄？蛋白，鹅的是蛋白，鹅的是蛋白，恶心的其实是蛋白，不是蛋黄。好了，真的吗？好像是哈。大家帮你喊一二三好了，好不好？还没有味道啊。那表示新鲜的，我们大会人性化。哎呦，你试试看，不敢吃我再帮你吃。哇，加油，柯曼哥，来一，哎呦，二，你不要反刍哦，三。到前面来，是的，我们今天的超级一点通呢，出了非常多的题目，里面有非常多有意义的题目，是的，也希望大家在平常日常生活当中都可以多注意一下周到的事物。没错，好，我们今天谢谢我们的来宾，谢谢。今天晚上现在也要锁定我们有智慧又聪明的犀利